又有人同心，老泉山生机盎然，生生不息。这个房子，所以我们希望正式在这里宣布又人神谷启动，待会的大家的一个共建计划。这个共建计划呢，基本上我们想要邀请全台湾的人民都一起来参与台湾，在好不容易从这个山上剧场可以重新找回来人与自然的关系。